旅居英国侨胞日前别开生面，将国庆活动自陆地大举移师至泰晤士河水面。国庆船上的扩音器热情播放《望春风》《雨夜花》等台湾歌谣，船舱内众人齐唱中华民国国歌。台湾在过去一年面临许多挑战，驻英国代表谢武桥勤勉在外地工作生活的侨民，时刻惦记台湾，想方设法保护我们的国家。国庆的这条庆祝的船经过了 London Bridge， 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感受到四周的阳光，还有我们自己，我们的在岸边的朋友一起分享了我们的这个荣誉这个骄傲。能够举行这场特别的庆祝活动，主办单位代表黄伟苑感性的表示，常说他乡祝酒是故乡，但他认为无论如何，他乡永远比不上真正故乡。即便在这边住了十多年之后呢，我还是会常常不加思索脱口而出就说我是台湾人。那也因为对台湾的这份爱，然后也就是想要为国家做一点什么的热忱，支持了我们的团队经历了就是很多的我们共同克服了很多困难，然后完成了今天的这个 party。侨胞还自备了传统舞蹈、单口喜剧等表演，与会者一边品尝酒水点心，一边欣赏沿途河岸风光，为活动画下完美句点。